郭晶晶对霍启刚究竟有多放心，被问出轨都丝毫不怕。前段时间的亚运会，郭晶晶先是单任火炬手，随后又单任直旗手，可谓是风光无限。但值得一提的是，因为其在担任火炬手时素颜出镜的原因，不仅遭到了日媒的抨击，而且还遭到了国内某些不良记者的提问。在郭晶晶离开杭州之前接受采访时，某记者特意问郭晶晶，你每天不化妆打扮，难道就不怕老公厌烦在外偷吃吗？谁知郭晶晶却十分淡定地回答道，虽然自己每天不使粉黛，但丈夫每天都打扮得很精致，就怕自己哪天甩了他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郭晶晶并没有夸张，因为现实生活的确如此。自从郭晶晶嫁入霍家之后，就变成了霍启刚的主心骨。当初郭晶晶刚嫁入豪门没多久，霍家就爆发了争产之战。当时所有人都在等着看郭晶晶这位奥运冠军该如何处理豪门问题时，不料霍启刚就直接听从老婆的安排，亲手扛着蛇皮袋，带着孩子们一起搬离了祖宅。此举不仅让霍启刚远离了家族纷争，而且还成功保住了正途。之后不管走到哪里，霍启刚都会将老婆摆放在第一重要位置，尤其是当他听到郭晶晶自我介绍是霍启刚的老婆时，他也会毫不犹豫地立马纠正，我是霍启刚，我是霍启刚的老婆郭晶晶，我是郭晶晶老公。在另一档节目中，他实在是吃不下含有芥末的寿司，想跟老婆撒娇，不料郭晶晶一个燕子让霍启刚乖乖听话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霍启刚不仅在节目中是一个妻管严，在现实生活中也是如此。2021年，郭晶晶受邀前往东京奥运会担任评委的裁判，留霍启刚一人在家带娃。只见郭晶晶刚走，霍启刚就带娃出去吃快餐，被抓包之后，霍启刚还立马就将锅甩给儿子。这不是我在偶尔的，我觉得我们都他们也喜欢吃快餐，所以我们都一般可能一个礼拜一次啊，就当然绝对不会多啊、对啊，所以现在太太去了东京，也离开香港3个礼拜，所以我有责任去照顾他们，他们其实也在等我，所以我们做完活动我还得带他去出去玩吧。霍启刚简直是求生欲满满。但值得一提的是，别看霍启刚出身豪门，但他也曾被名媛甩过。打死霍启刚也绝对想不到，原来阔太都如此的势利眼。霍启刚第一段被家人支持的恋情是与某体育会主席的女儿卢田二，因为双方本就是门当户对，再加上都是为祖国体育事业出力，所以双方的家长都十分支持他们的感情。遥想当初二人的恋情一经曝光后，他们便立马承认了恋情，随后就是在社交平台上各种高调的秀恩爱。就在所有人都等着他们官宣好消息时，他们却在2004年突然之间对外官宣二人已经分手了。至于分手的原因，外界一直盛传主要是因为霍启刚没有继承遗产的实权，所以女方十分嫌弃。或许很多人不知道，当年霍英东老爷子在去世之前，将南沙3万亩的土地都给无条件捐赠了，而作为长孙的霍启刚也因此失去了这笔遗产，导致当时很多名媛对其态度大幅度转变。也正是因为如此，卢田二才与其分手。但至于此事是真是假，我们外人无从得知。但唯一可以肯定的是，如今他们二人之间的差距却已经无法言喻。分手之后的卢田二活得十分低调，据说如今在某幼儿园担任院长，而反观霍启刚就不一样了，在分手之后没多久就遇到郭晶晶，更是对其一见钟情，还曾为了郭晶晶满世界乱跑，就连看向郭晶晶的眼神也是充满溺爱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那个时候的霍启刚除了帮家族做生意，就是在追求郭晶晶，由此可见他对郭晶晶究竟有多痴情。最终在霍启刚的坚持不懈下，最终成功抱得美人归，二人于2012年正式步入婚姻的殿堂。如今的霍启刚还凭借妻子的影响力成功进军政界，不仅受到港区的认可，担任港区的人大代表，而且还获得了国家的认可，担任了中粮集团的外部董事，正途可谓是一片光明。不知道卢田二看着如此光鲜亮丽的霍启刚，心里会不会后悔呢？直到看到霍启刚感谢亚运观众，才懂他的格局究竟有多大。但对我来讲，我最感动的一点是，不管是哪个赛事，有我们中国香港队的队员啊，市民老百姓都是为我们中国香港队打气，欢呼，所以这个我相信对我们的运动员这个信心呢，还是有这种帮助。当来自中国香港代表团12岁的象棋手刘天怡在到达杭州后太过于激动，不小心弄丢了手机时，因为其中有着十分重要的资料以及联系方式等等，所以不少志愿者都帮其寻找。在经过7个小时的努力后，最终在垃圾中转站找到了手机，并送到刘天怡手上。事后作为团长的霍启刚也专门发视频表达了对志愿者的感谢。但是我万万没想到的是，真的是那么多的志愿者用了那么长的时间去一个一个包的去找，最终还是真的把我们那个小运动员的电话找回来了。
感谢你们的付出，感谢你们的热情。虽然只有简简单单的几句话，却能够看出霍启刚虽然是一个富二代，但他却懂得关注旁边工作人员的感受，是一个懂得感恩以及谦逊有礼的人。不仅如此，在此次亚运会期间，霍启刚在到达杭州之后，不仅没有给自己安排专车，全程都是自己搬运行李，而与其随行的工作人员想要帮分担一点，却直接遭到了霍启刚的拒绝。因为在其眼中，这些事情完全可以自己解决，根本用不到其他人。由此可见，霍启刚究竟有多平易近人，一点豪门的架子都没有。要知道，如今的霍启刚可是身兼多职，不仅是香港一发局的局长，而且还是港区的人大代表，如今更是中粮集团的外部董事。但即便是如此，他与妻子郭晶晶一直保持着低调简朴的生活作风。也正是因为如此，他们夫妇二人被称为豪门中的一股清流，而这也是他们夫妻二人备受大家喜爱的根本原因吧。